或许我们也只能这样思念一辈子了。无论我们的情是多么的深，也不论我们的情是那么的深，终究是跨不过现实这道鸿沟，也终究是今生不可能在一起。这份情，这份爱，也只有我们自己知道有多苦。这份伤，这份痛，也只有我们自己能清楚。这份思念，这份牵挂，或许也只有我们自己知道有多么的无奈和无助。思念和牵挂已经成为了我对你唯一能做的事情。这份相思，这份牵挂，或许只有我们自己知道心有多疼。每一份思念都是那样的无助，每一份牵挂又是那样的深情。时间和距离可以隔断我们的重逢，却割不断我们真挚的感情。一个你让我思念一生，一份情让我牵挂一生。这份思念，一份思念，一份牵挂，或许成为了我的人生。有缘无分的爱，有谁懂？每当我对你的思念在心头涌动，我便有一种幸福的涌动。每当我对你的牵挂把心扯疼，我便让泪水与我相拥。或许这是真爱接受考验的必经之路，毕竟真正的爱情从来没有来得那么轻松。或许这就是所说的现实无情，亲爱的爱人，或许我们也只能这样相思一辈子了。但我从不后悔我们的遇见和爱的付出的真诚，因为有你，有我的一颗心。